是54岁就英年早逝哦。可是他当时发现的时候，他是2016年的时候4月的时候发现，那时候一发现就已经是第3期了，食道癌第3期。哇！你看哦，食道前面有什么？有气管，旁边有很多的大血管，而且中间很多的淋巴组织，所以食道癌它很容易跑出去，因为它血流的供应非常丰富。就好像很多人食道癌第1期开完刀之后，就第3年、第4期还是肝肾啊，就在转移。为什么会这样子？就是说安妮大哥的状况比较特殊的是说，当时医生就建议他要把喉咙切除。可是因为你知道安妮大哥他是艺人，对他来讲，他真的是天人交战，非常痛苦。如果是碰到的话，连气管都要拿掉，所以那些病人要做一个永久的气管造口，所以是不能发生的。你看他现在病人开完刀之后，就会有个气管造口在这边，所以真的不能讲话，真的不能讲话，只能而且另外就是这边的食道拿掉了之后，还得从底下拿一段小肠上来接，但是那一段小肠的功能跟原来的食道是不能够相比较，所以他们以后吞咽都会有相当大的困难，所以生活品质非常的差。胃被你降大了之后，以后吃东西这个地方已经不是正常的胃了，一直会觉得有胃恰生的感觉，一直冒出来，一直冒出来，一直冒出来。因为这个真的很可怕。因为我自己有个病人，他就做这个，他真的跟我说，他说，因为他说不能讲话，他用手写给我看，他就写4个字给我看，他写生不如死。那到第3期的时候，他们发现就是在第3期，大部分过去我们知道这70%的患者食道癌一诊断都是第3期以后了，饭肉类吞不下去，后来连水都喝不下去，连水都没办法。而且很多患者跟我讲说，他隔天早上起床的时候，他会闻到昨天吃东西的味道，然后还会有些是会有血的味道。你在打这个奶昔的时候，把这个胃乳，你把这个高丽菜，你还没告诉我们，那这一瓶是什么？真的是你倒了很多胃乳进去吗？不是，看起来很像。家里就是热水瓶的水，你把它压出来，直接把它泡一下，不用太烫就对了。对，就是热水瓶的水就可以了。好，非常期待，满满的一杯，哇，好漂亮的颜色。他被食道癌吓到了，要半桶给他。其实饮酒据我们的统计，最有关系的反而是口腔癌、食道癌、胃癌跟大肠癌，并不是肝癌。我们嘴巴里面的细菌，它是有能力把乙醇变成乙醛的。所以你喝酒的时候，你口腔里面、你的消化道里面的乙醛的浓度是特别高的。食道换皮，就是说你有一些食道的癌症的前期的时候，他把你你只有一个食道有一地方有癌病，对不对？他把你整段都把你把皮换掉。烧皮，比如说你要达到你的肿瘤，你要打20公斤，你前面那些肉啊皮啊，最少被打到50公斤、60公斤，慢慢打下去。可是治疗就是不一样，它有一个前面的能量不太会释放，你可以自己去设定深度，在那个时候爆炸。健康2.0，凯瑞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观众朋友，最近大家都觉得好震惊、好不舍，而且很担心担心自己跟自己所爱的家人哦。为什么呢？3个大家都非常熟悉的人，居然50多岁就这样因为癌症离开人世了。像是呢刘俊耀名嘴，52岁他因为胰脏癌离开人世。而另外在食道癌方面，包括了像严凯泰，还有资深艺人安迪，有多大家常看到的54岁跟57岁，而且他们都是壮年。其实这个食道癌啊，像胰脏癌，大家知道它很凶猛，而且时间发作之后跟离开其实很短。但是最让大家震惊的是，像食道癌很多人对它不够清楚，然后也不知道它是所谓偷袭壮年的无声癌症。为什么会这样呢？为什么发现的时候都是晚期？其实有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的食道它是很有弹性的，所以呢，就算可能开始长了肿瘤都不容易发现。不过今天我们专家就要告诉你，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方式，你可以早期发现，而且如果这么早期的话，其实存活率是100%的哦。那么在生活上、饮食上有哪一些你可以趋吉避凶的方法呢？我们今天请到的来宾包括了原生胃肠肝胆科的吴文杰医师。大家好，长庚医院放射肿瘤科的张东杰教授，大家好，基隆长庚江坤俊医师，各位观众大家好，生技饮食专家王明勇老师，各位朋友大家好，还有邱明玉，大家好。明玉最近大家都很难过哦，真的。那个俊耀大哥不幸逝世的消息，这大家都觉得很震惊。那他这一次是因为这个胰脏癌就不幸过世。那我记得那时候我跟他最后一次录影的时候，还在去年。我们应该都跟他录过影吧？他去年其实状态还不错，可是今年有一次，我记得还在6月的时候，在那个节目频道有看到他，他上了一个这个购物频道，大家都非常震惊，就说哇，俊耀哥那里3个安呢就瘦的有点不太健康，然后就不幸听到他这个往生的消息那事实上，他曾经自己在他的这个书里，他有出过一个减肥的书。那他自己有自曝说，他那时候年轻的时候非常的荒唐喜欢又抽烟又喝酒，然后甚至就是说喝酒喝到1年还送过4次的急诊，所以他就决定戒烟、戒酒、
借损友，就没想到他还是就是说就发生这个胰脏癌不幸英年早逝的这个事情。那讲到其实包括胰脏癌，还有最近的这个食道癌，刚刚这个凯云一开始也有介绍哈。那大家很震惊的是严凯泰，对，严凯泰是54岁就英年早逝哦。可是他当时发现的时候，他是2016年的时候4月的时候发现，那时候一发现就已经是第3期了，食道癌第3期。可是他5月份的时候去动手术，然后那时候媒体有问他的时候呢，他那时候就说他复原的非常的好哦，那还说好险没有扩散。可是就是很不幸，就是说术后1年半，算一算大概是今年1月的时候，他就开始传出说癌细胞复发，甚至还已经扩散到脑部了。然后那个时候从事实上到今年的时候，一些比较重要的公开活动，包括像玉龙啦，玉龙有上半年有3次的股东会，甚至连他女儿的毕业典礼他都没有出席。那时候媒体最后一次拍到他的时候，就发现说其实他已经很瘦。对，然后离开的时候还需要保镖去搀扶他，然后慢慢的走下台阶，所以大家对他的健康状况就蛮有疑虑的。那听到说就是说2-3个月前他的就病情整个恶化哈，然后就住进荣总，然后最后不幸的就是说整个器官衰竭就病逝荣总，真的是好令人震惊。严董事长真的是让大家觉得很不舍、很震惊，因为他很多人就觉得就是帅，帅帅的，然后永远身材都保持得好好的，就从我们可能年轻的时候看到他，跟现在都没有什么改变哦。而且你知道吗？其实玉龙啊，我们也做过很多的新闻嘛，他在厂区里面有一块田种菜，对，董事长自己会去种菜，而且他非常鼓励员工运动，所以大家很难想象饮食上他有什么状况吗？怎么会食道癌？对，其实在饮食上，因为20几年前他这个厂办合一，我还有一点点姻缘啊。那时候20几年前年轻刚宪兵退伍，还去应征过玉龙那时候他们刚要厂办合一2年前我也去过玉龙他们的总厂演讲过，分享一些健康讲座。那时候我就那时候听他们的员工在讲，就是说20几年前因为厂办合一很多事情压力很大，又要当这个救世主的这个我们汽车产业，对不对？后来他就很容易要交际应酬，所以喝酒，喝的也不少，而且他还蛮体恤他的员工的。一般是员工替老板挡酒，他是老板替员工挡酒。这我们真的都有听过，他帮员工挡酒。对，所以可能在年轻的时候酒量喝多，因为压力大喝酒又要抽烟，所以听说他年轻的时候最高纪录一天可能都要超过1包半以上。真的后来是因为听我们的新闻看那个女儿啊，或者他甚至他的那个妈妈，无数人就写了对联跟他讲说不到黄河不死心啊，不见棺材不掉泪，他才真的痛下决心，有毅力的把烟跟酒把它戒掉。后来当然16年他发现这个食道癌之后，对，他自己也当然也做了医疗的治疗之后，他觉得很有信心，也很乐观的跟女儿说，老爸爸也注重养生啊，吃东西啦，均衡啦，甚至戒掉一些红肉，喜欢吃的这些油炸的红肉。那跟女儿还很乐观的说，爸爸已经割干净了，所以应该是没什么太大问题。而且他还戒烟戒酒，他戒酒之后还跑步，就他自己本身有痛风，连痛风都没了。好，那教授请教哦，因为像严董事长他跟女儿说，他非常爱自己的小孩嘛，他跟女儿说切干净了，所以不用担心。没事了，可是怎么会一下子又转移啊？那每次做治疗癌症的时候，我们看到那么多癌症病人，即使看到第一期的，我们都不敢跟病人说你100%没事，对，因为数据上来说，比如治愈率90%、95%，你还是没有保证100%。那尤其食道癌，它构造上的特别上，它没有像一般像在肠子或者是胃有一层浆膜组织可以保护那个细胞不受侵犯，那它就很容易跳着长。比如说长在这里，它可以跳个2公分、5公分的地方长，甚至它很容易就出去到淋巴结，对，所以食道癌本来就比较难缠的一个病，对，所以没有保证说第一期就绝对没事的。对，食道癌，你看食道前面有什么？有气管，旁边有很多的大血管，而且中间很多的淋巴组织，所以食道癌它很容易跑出去，因为它血流的供应非常丰富，它淋巴结组织供应也非常丰富。所以刚才张教授讲说，我们每次在定义说你是早期的癌症，我们只是说看起来它是局部的那个侵犯，可是因为食道很特别就好像很多人食道癌第1期开完刀之后，就第3年、第4期还是肝肾啊，就在转移了。为什么会这样子？就是它其实食道癌有个特性，就是它可以在很早期就跑出去了。只是我们当下我们认为它是第1期，是因为我们现在的技术没有办法侦测到它已经跑出去的东西。因为食道癌有这个特性，所以才会有这么多食道癌早期的会去世掉。那是我们认为它是早期，事实上它其实是已经跑出去，只是我们看不见而已。因为我自己手上就有个病人他那时候我记得他47岁，他来我们诊的时候，他是说他觉得他胃食道逆流，他就觉得他这样子好像有点怪怪的，灰熊心，对，他就觉得他火烧心了。我就说，听起来也蛮像胃食道逆流。我说，那我们来做个胃镜看看好了。
就做到的时候发现他食道的中段现在长一个2公分的肿瘤，不过他那时候还是被我们判定是第2期，因为它是往里面长。我就说你运气有点好，因为你的那个虽然刚才凯云有讲嘛，食道是一个管子嘛，对，它因为是往里面这样凸，所以它很快就有吃东西卡卡的感觉，就一下就跑出来了，所以它第2期就被我们发现了。所以我那时候我就跟他讲，我就说那就因为我们现在的原则大概就是第1期直接开刀，第2期以后我们大概都是先做电疗跟化疗，我就请他先去做电疗跟化疗，做完之后我再转去胸腔外科帮他开刀，我们都觉得很高兴，好像整个恢复的都不错。就第3年他在追踪的时候也一样啊，肺跟肝通通都转移了。哇！对啊，在第6年的时候一样就过世了。这个是食道一个很大的特性，跟其他癌症不一样。其他癌症你听到第1期、第2期好像预后都不错，比较容易控制。对，可是食道癌就是很容易跑出去。像安迪大哥也是他一开始也是觉得说好像卡到东西，然后等到他离开人世，这个时间好近哦。对，他是今年年初的时候，他在吃鱼的时候，突然这个刺破喉咙，然后赶快就送医哦。就后来当时呢，就是他开刀完之后呢，本来他就是术后之后要帮他照这个胃镜跟大肠镜，在做追踪检查。可是他就是因为术后都没有痊愈，就一直拖。其实那个时候如果今年年初就去检查的话，也许会比较早期发现了。就没想到今年8月的时候，他有一次跟朋友去吃那个3杯鸡，就突然发现卡到喉咙。然后又是送急诊，然后就吞咽上其实已经很有困难了。对，就他这次就是真的去照了胃镜，就胃镜一照之后，哇，就发现竟然是食道癌第3期，其实就跟严凯泰的状况是一样的，就一发现就第3期了。可是我觉得说安迪大哥的状况比较特殊的是说，当时医生就建议他要把喉咙切除。可是因为你知道安迪大哥他是艺人，对，那艺人如果你喉咙就是说是我们的生命啦哈，你切除之后你就不能主持，然后不能拍戏，然后也不能唱歌，对他来讲他真的是天人交战。非常痛苦，那所以医生那时候就建议他说，那不然你就先做化疗跟电疗好了，然后想办法来把这个缩小肿瘤哦。可是就很不幸的是说，他后来是上食道接近气管的部分哦，就是还是发现有一些肿瘤没有办法完全控制，然后他在声带的这个部分又长出了肿瘤，好，那这个肿瘤甚至说还压迫到气管，影响到他的呼吸，所以他那时候太太就有回忆说，就说他当时在这段期间当中，他晚上就没有办法睡，因为他就剧烈的咳嗽，一直咳嗽，对，然后甚至就是说还会呕吐啦，然后就又暴瘦。那他最后是因为他晚上在睡觉的时候，就是呼吸道阻塞。对，那可是因为大家晚上都在睡觉嘛，家人没发现，所以发现他的时候，其实他已经昏迷，然后已经这个就是缺氧了，脑部缺氧，然后送医的时候，其实状况已经不太好了，然后最后就拖了2-3个礼拜，然后是这个败血症就过世。其实他也才57岁。对啊，就是这3个都是50几岁，然后其中2个是食道癌的。像安迪大哥的情况好了，当时医师建议他把喉咙拿掉，请教医师哦，喉咙拿掉是什么概念？是不能讲话吗？安迪大哥比较可惜的一点点，然后因为我们都知道食道分颈部的部分、胸部的部分，还有快接近腹部的部分嘛哈。其实颈部的部分本来就是会比较难处理的哈。以前我们对于颈部的，因为以前我们对于癌症就是除恶务尽嘛，就是要开刀。哦，可是他开刀很可怕，你知道吗？因为他跟前面的气管贴得很近，所以你开刀的时候连气管都要拿掉。好，如果是碰到的话，连气管都要拿掉，所以那些病人要做一个永久的气管造口，所以是不能发生的。你看他现在病人开完刀之后，就会有个气管造口在这边，所以真的不能讲话，真的不能讲话，只能而且另外就是这边的食道拿掉了之后，还有从底下拿一段小肠上来接，但是那一段小肠的功能跟原来的食道是不能够相比较，所以他们以后吞咽都会有相当大的困难，所以生活品质非常的差。所以在近几年食道的这边的癌症在颈部的癌症，这几年已经不开刀了，这几年就是像安迪大哥一样，就是做所谓的电疗加化疗为主大部分的人就是我们现在发现说电疗化疗还是有不错的疗效，但是安迪大哥他可能就比较倒霉一点点，他做了之后好像后来又再长出来了，所以变成他没有办法再做下一轮，因为再做下一轮可能也没什么，他可能在换药嘛，可是那时候有一些体力的限制，所以医生才会因为说，因为他已经做完了第一轮的电疗跟化疗，可是好像发现控制不住，才会建议他去开这个大刀，可是他又因为自己本身职业的关系，还有一些坚持嘛，因为这个真的很可怕。因为我自己有个病人，他就做这个，他真的跟我说，他说，因为他不能讲话，他用手写给我看，他就写4个字给我看，他写生不如死。哎呦，我那个病人他自己的太太本身是乳癌病患，他那天来找我的时候，他太太还没有，那时候他还不知道他自己食道癌哦，他就说，那个江医师可不可以帮我那个先生排个那个健康检查？我说怎么了？他说他吃槟榔。我说哦。很明显啊，那个牙齿就是那个槟榔渣的样子嘛，对不对？然后可是他重点就是那时候我一摸他脖子这边竟然一颗硬硬的，我那时候就吓到，我那时候第一个感觉他是口腔癌合并了，因为吃槟榔我们已经长出来了，对，这边有一个硬，这边有一个硬硬的摸得到2公分，他就是因为摸到这个他才要来做健康检查的。我问他有没有这份症，他说其实他也还好，没有觉得怎么样。我那时候第一个以为他是口腔癌，因为吃槟榔我第一个反射就是口腔癌嘛，我还是请他去做那个胃镜。
结果一做就真的就是食道癌，在颈部这个地方的食道癌，只是它已经转移到淋巴了。哇！所以在我们医院的时候也是先做所谓的跟安迪大哥一样是做一模一样的疗程的，先做电疗加化疗，做完之后也是消了不少，也是可是隔了几个月之后又再长出来。我们又在做第二轮之后就完全没有效了，就感觉好像都控制不了，所以最后是建议他开刀，不过他有选择开刀啦。可是开完刀之后就觉得一样嘛，就变成这样子，对，很辛苦哦。他就跟我说，如果再给他选一次，他当初不要开。对，他说他宁愿去死。好，不过所以我们今天会有一些新的疗法，待会会告诉大家。这边也请教一下医师，刚刚提到说摸到好，如果不管是你刚刚提到口腔癌或食道癌，类似这样摸到，是不是其实已经蛮严重的啦？我们在医学上在教学生的时候，会告诉学生说，如果你一个中年人，你摸到一个颈部脖子摸到一个硬块，大概2公分，应该有90%是癌症。然后90%应该是从头颈跟颈部，常常搜寻检查，真的不能说是要稍微这样子按压，就是有一点点力量来探寻。如果假设应该要一段时间啊。如果假设说你刚好有感冒也会有淋巴结，所以如果这个淋巴结大概1-2个礼拜就消掉了，就没事。对。那如果假设它2-3个礼拜都在那里，1个月都在那里，你应该要快点去找医生了。对。为什么？你看像安迪呀，然后还有。这个严董事长都是50几岁，为什么会这么年轻？研究报告告诉我们说，食道癌的癌症是从50到70岁都有可能。50几岁是最容易发生，因为食道癌的这个风险因子，烟酒、槟榔这些都是它长期的暴露，你没办法1-2年就可以产生了。通常这些患者通常到20几岁就开始在抽烟、喝槟榔，长期下反复的发生发炎，它就会产生癌细胞。而且在50几岁，通常那时候才会开始去做这个健康检查，做一些检查才会发现。所以你看食道癌的盛行率，其实在这几年大家可能比较关心大肠癌等等，因为它的发生率不断的窜升。但是这一次也让大家去关心到食道癌这个部分哦，它是10大致死癌症当中第9名哦，而且男生占了90%哎，男女的比例是非常悬殊的，甚至说男生比女生的发生率多16倍。然后你看哦，年纪就是50到70岁，为什么男生的比例会比女生多这么多？男生基本上烟酒槟榔还是男生为主啦。第一个，男孩子，而且他们都是在劳工阶级比较多，在吃这些东西，所以他们得到癌症的风险会比女生高。第二点是男孩子他通常会比较内培，就是都不检查，对，就是不检查，反正老婆叫我做什么就叫我做什么，我都不做，我就还活得好好的。但是最近可能就会很多病人来找我们做了。那为什么不容易发现它？是不是跟我一开始说的，我们有时候吞东西小，有时候吞东西大，是因为我们这个食道的构造比较特别，所以才造成这样吗？我想可以这样说啦，因为食道就像一个肌肉做成的管子一样，它本身就有弹性，所以基本上，如果它真的很早期，就比如说它管子只找1/3的位置，它还是可以扩张，你没有感觉。等到觉得说，你吞的怎么卡在胸口上面的时候，几乎大部分都是50%到70%的管径已经影响到它的生长，已经要扩张，所以你东西卡住了，吞不进去了。对，所以那个绝对说都已经比较晚期了。食道癌如果真要早期治疗，是真的要靠没有症状的时候去做内窥镜的检查，甚至内视镜要做点荧光。其实一般胃镜它有分白光，就是说一般传统型的，还有所谓的 NBI，这种它可以特殊的光线下，它可以让那些癌症的细胞表现的特别明显。所以如果你没有 NBI 的胃镜的话，你在看早期食道癌基本上是非常难困。好，这边也带我们看一下啊，所谓0期，然后1期到3期，它到底在我们的细胞还有在食道当中发生了什么事？它的治疗状况怎么样？其实0期就像食道是个管状细胞管状的一个器官，0期的话就只是在这个表面的黏膜这边产生癌变其实光这样子我们看不出来，对对其实正常的人也看不出来，在胃镜下也只能可能是一点白白的或者一点红红的，所以0期几乎是很难诊断。但是在1期的时候，你看到黏膜细胞已经慢慢吃的比较深层，到这个黏膜下层的细胞，这样的叫1期。那1期的时候，这样的病人也没有症状，但是1期的病人对0期的病人，我们可以用肠胃科用胃镜直接把你做切除，外面不会有伤口。所以马上就可以切除了。对。可是你刚刚提到的那个检查，从0期就可以照得到了吗？对，0期的时候就可以有怀疑的地方，而且是有些更好的胃镜有放大内视镜的效果，可以看得更清楚。OK， 所以1期的话，基本上如果有状况，可以马上用内视镜用胃镜切除，只要1期不要太深层的黏膜下层，我们现在有很好的内视镜的手术的技术，可以把它直接切掉。切掉之后只要追踪，因为
一期的早期，它旁边是不会有淋巴结的，它只要把癌症细胞切掉之后，不用担心。但是如果一期比较晚期，黏膜下层或者到2期已经吃到肌肉层的时候，基本上这边就算我们用胃镜把这一个细胞给它切得非常干净，但是胃镜没办法做什么事情，没办法把它旁边的淋巴结给清干净。所以这样子的第2期以上的，基本上旁边都多多少少都会有癌细胞在淋巴结里面。所以以第2期来说，可能它的存活率可能就是5成，而且在过去可能只有25% 到30% 左右而已。但是因为现在的技术越来越发达，治疗越好，才能够到5成。那到第3期的时候，他们发现就是在第3期，大部分过去我们知道这7成的患者食道癌一诊断都是第3期以后了。那第3期的病人他不只是只有吃到肌肉层，他连肌肉外面已经吃到外面的这个胶膜，已经吃到外面这个 serosa 这个胶膜层，这个后来他出去之后，他有可能就会到处去扩散。那我问一下，第2期跟第3期有没有什么症状？比方说，以这个安迪大哥，他容易梗到东西。你看我们2期是吃到肌肉层，肌肉层的话，它会有弹性嘛，但你吃到肌肉层之后，那个部分就没有弹性了，就失去了弹性，所以它东西一过去会觉得不顺，胸口痛痛的、卡卡的。对，就卡卡的。但是如果到第3期的时候，不止到肌肉层，可能到旁边的这个纵隔腔的这个器官的时候，它不只是卡，它有时候会碰到什么？会碰到一点喉咙会有烧虾，会有点不舒服，甚至会有东西吃下去的时候会觉得卡住。因为第3期的时候，通常它不是只有吃到旁边，它一般来讲它会凸出来，所以可能会有点吞不进去，它会卡住，吞不下去。对，所以这样子的患者，通常在第3期到第4期，他不只是吞不下去，他有时候一开始是饭。肉类吞不下去，后来连水都喝不下去，连水都没办法。而且很多患者跟我讲说，他隔天早上起床的时候，他会闻到昨天吃东西的味道，然后还会有些是会有血的味道，因为食道本身是有时候食道还会流血，那个血腥味会慢慢就延伸上来，所以这样子的患者在7成以上都是在第3期诊断，第4期将近是4成，25%，1/4，存活率到10%，在过去可能不到4%。我想这个图大概忽略了，还有包括淋巴结转移跟远端转移啦，对，所以就刚刚吴医师讲的，事实上到第2期、第3，这个应该是所谓的局部侵犯，到第2期、第3期都有很多的淋巴结转移。那所谓的到第4期呢，事实上常常会合并已经有肝脏、肺脏一些脏器的转移，所以情况会不会比较？老实说，我看到报纸的时候说，严董事长说他第3期蛮乐观的。我的脑子里面是觉得奇怪，有第3期有蛮乐观，对，我想那不过最大的问题就是说，常常大家现在都相信说，就是正质扫描没事就没事哈。不过我想要呼吁的是说，正质扫描以现在的技术，像刚刚江医师说的说，即使你到0.6公以下看不到，正质扫描看不到，所以像我都标准会跟病人说，好，你现在正质扫描都没事，只是你全身找不到大于0.6公分的癌细胞，你可能0.5、0.4、0.3，这是有可能的，对，没有100%说正质扫描扫完就贴个标签说你绝对没有事，并没有这样子，所以这个是现在在医疗检查上面的限制在那里？对，而且差不多半年细胞就会长1倍，所以如果食道癌你延误了半年之后，它可能就进展就会非常快。对他们两个就是速度非常快，对，非常快。是。从第3期到第4期大约多久的时间？以食道癌？其实这个不能够去预测说，因为每个人不一样，所以这个没有人知道说你从第1期变成第2期要多久，第2期变成这个没有人知道，这个没有人知道啦。对。好，那开刀的部分，其实食道癌为什么这么的讨厌除了它难发现的晚之外，它跑得快之外，还有一个重点是它开刀要开得很大。所以其实很多病人是很排斥的，就好像以颈部而言的话，你要做一个永久的气管造口，有几个人愿意接受？好了，就算你不是长在颈部，你今天长在这边，我们看这边食道从颈部开始一直到胃这个地方嘛，很长。其实60%的食道癌都长在中间。30%长在胃跟食道的底下，胃跟食道底下会不会更难发现啊？那个那个一样是做胃镜才能发现啊，他们一样是要长到一定的大小，就是我觉得跟中间也是差不了多少那另外就是只有15%会长在上面，所以一般的人我们开刀的时候怎么开我们开刀的时候就是，假设你长在中间嘛，我们就是把中间这个食道切整个拉断，然后把胃有没有？这个胃本来是这种囊状的，有没有？我们把它整个旁边的血管分一分，然后把它拉成这样直的状，直接拉上去，接到你颈部的食道上面。哇，那这个刀不就很大？对，以前很大，但现在可以用内视镜做，现在可以用那个机器人手臂或是一些内视镜做。以前的话，真的病人是要开膛破腹，而且要开3个洞。第一个洞开在哪里？你看要开第一个洞开在颈部，因为你最后食道拉上去要接嘛。第2个洞要开在这个胸口的地方，因为你要把这食道拿掉。第3个洞是你要开在腹部。
对，因为要把这个胃把它分开来，把它拉上去，所以开3个洞。所以这病人会怎么样？你知道吗？你在分离这食道的时候，刚刚有提到食道前面有气管。旁边还有什么反喉神经，还有很多大血管，所以在拿食道的时候，第一个就容易流血，第二个容易伤到反喉神经，所以很多病人在开完刀之后可能会沙哑，神经会沙哑，因为你反喉神经会被冻到。对，第3个就是你从肺这样进去，病人术后很容易得到肺炎，因为他肺部的扩张会变得很差。所以术后的病变很大，对，然后另外就是说，好，你开刀的时候这个接的地方，其实这个张力很大，很容易漏，很容易漏。很多病人他开完刀之后，接的地方就会长不好，因为你看你胃是被从肚子硬拉上去的呢，对，那个力量多大，你会硬把它缝在一起，它愈合会好吗？真的不会好，而且还有另外一个更惨的是，胃被你这样拉了之后，以后吃东西，这个地方已经不是正常的胃了，所以它蠕动变得很差。你想想看哦，你今天这个胃的地方里面有很多的胃酸，可是它今天就胃乳糖会很多的胃液会积在这边，对，积在这边之后就很容易冒到你的喉咙上面去，所以那个病人以后生活品质很差，一直会觉得有胃恰生的感觉，一直冒出来，一直冒出来，一直冒出来。我们还有另外一种手术的方式，就是要做很大，因为不是每个人的胃都有办法拉得这么高的，到时候怎么办？你只能够去把你底下一段大肠拉上来。结在这上面，刀就做更大。大肠，对，我们把一段大肠拿来代替它的食道。可是这还是现在的疗法吗？还是说这是以前？这个是还是现在的主要疗法，只是手术室从以前的传统手术室变成腹腔镜手术室，变成那个机器人手臂术室，还是这样子开，现在还是这样开。OK， 现在只是有个唯一的改变，就是现在如果长在这个地方，像你大概长在这个地方，我们现在趋势是倾向于不开刀，因为开完刀之后，病人的那个生活品质实在是太差了。所以用的方法是放疗，放疗加化疗。化疗，对对对，0或1。可以动手术直接处理掉哈，当然可能是内视镜的手术直接切，但是只要1期以上，现在全部都是化放疗先开始，化放疗结束之后再来开刀，预后会比较好。唯一的例外就是在我刚才讲的颈部，就单纯化放疗就好，连开刀都不要开。OK， 好，这些治疗方法是让大家了解，不过我们最希望的就是预防嘛。我们在日常生活，食道癌就是跟我们抽烟、喝酒或者吃进去的东西有关，所以汪老师要来教大家做的这个叫做一个抗氧化的精力奶昔。你喂的食物为什么会跑到食道里面去？就只有2个东西嘛。第一个胃太胀，第二个就是你的括约肌关不紧。抽烟、饮酒、吃槟榔的情况的时候，特别一定要来做胃镜。癌症如果风险加起来，可能高达将近80倍哦。这个高你还没告诉我们，那这一瓶是什么？真的是你倒了很多胃乳进去吗？不是，看起来很像，满满的一杯。哇，好漂亮的颜色。他被食道癌吓到了，加半桶给他。王老师告诉我说，这个有个简单的名字叫做蔬果胃乳。对，因为一般我们常胃不好的人都会去买胃乳来吃嘛，那是因为已经胃不好了。已经不舒服了。那平常如果我们要预防，当然就透过这些蔬菜水果的一些养分来滋补我们这些黏膜或者是胃酸，我们来做一个叫蔬果胃乳，来预防我们这些肠胃的一些毛病。那你今天用的是什么呢？今天用的这个是天然的胃药，就是高丽菜。哇，现在小个短哇！对，现在真的是很值得买哦。对，不要当季。但是如果每天太太都只炒高丽菜，也会吃得很腻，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打成一个胃乳，等一下可以吃吃看。好，那另外维他命 A、胡萝卜比较多的，我们半颗啊，这大概1小把。那加一点酵素比较多的凤梨，还有1颗的连皮的柳丁或橘子。因为柑橘类外面这个皮，对，因为柑橘类现在也发现，在营养学上，对我们这些黏膜的修复也蛮好的，啊，对预防这个食道癌也有一些研究。那1颗这个苹果带皮，那一小汤匙，大概1汤匙15cc 的这个 Omega-3的亚麻油或者是紫苏油都可以，或者大家放一些坚果，对，或一把的坚果，或者是像这个是含硒量比较高的，在坚果里面它是巴西坚果。好，那1小把坚果也可以。如果你买不到巴西坚果的话，那老师有个诀窍哈，就是你在打这个奶昔的时候，这个胃乳，你把这个高丽菜，你还没告诉我们，那这一瓶是什么？真的是你倒了很多胃乳进去吗？不是，看起来很像，其实它是无糖的优酪乳。哦，了解。就是我们自己发酵或者买现成无糖优酪乳都可以。所以这个很容易取得。对，那再来一个诀窍就是把高丽菜大概这样子1碗的量哈，我们不要煮哦，不要煮。那我会建议大家家里就是热水瓶的水，你把它压出来，直接把它泡一下，不用太烫就对了。对，就是热水瓶的水就可以了。这样子还有一个，第一个杀菌以外，第二个就是这样温热的就可以了。对，营养也比较不会流失，因为实际花科研究过，你大概如果用水煮烫3到5分钟，大概养分都会流失1半以上。好，那这样之后，我们就把这个胡萝卜把它加进来。好，那个苹果也是连皮，它的膳食纤维也比较多。那这个柳丁、柑橘类或橘子大概1颗，因为我们今天这个量大概是我们现场大概5个人，5个人的量啊。那这个这么好，
对，真好。我看教授拍手了，你很期待这个天然味，对对对对。 OK， 是不饿是？那因为植化素啦、贝塔胡萝卜素需要一点油，我们就加天然欧米伽3，因为欧米伽3的油也是有消炎的作用。好，明玉，你平常在家里头会打蔬果汁给家人喝吗？。会，因为小孩子啊，就帮助消化啊，什么都会啊。那你都加什么？我就是你是不是都是没有苹果创意的那一种？啊，木瓜牛奶啦，香蕉牛奶，小孩很爱，而且就是说你不用再加糖，本身就有甜味。哎，木瓜牛奶、香蕉牛奶纯粹是吃好吃营养。其实木瓜牛奶也是有酵素啊。对，那个刚才我们有聊到牛奶，其实有的人不好消化，对对对对其实加木瓜打木瓜牛奶是有道理的哦。 OK 但是木瓜牛奶有个缺点，你不要放太久，它真的会对味道会变哦。苦掉，小孩会不喜欢因。为有酵素的水果就是凤梨跟木瓜。对，那我加大概500cc 的这个无糖的优酪乳， Yogurt 再加500cc 的这个白开水，这样子哦，就这样子浓度，我觉得我已经喝了大概超过10年，我觉得这个对肠胃真的蛮好，有帮助所以以你来讲的话，是早上还是说你在吃饭前，你觉得肠胃不好的人，哎，喝一点有一点。其实这个可以空腹，甚至你用一点温水，不要打那么冰，你可以用温水打就是温温的喝，当早餐、当点心，或者是餐。一般很多人喜欢吃饭配饮料，其实这一杯会让你的这个肠胃舒服很多。 OK 哇，好，好漂亮的颜色哦。对，大概。哎，我觉得教授的表情，非常期待。对，非常期待。满满的一杯，哇，好漂亮的颜色。他被食道癌吓到了，加半桶给他。好，大家就可以喝喝看。蛮顺口的。我觉得我有被保护到，食道被照顾到。立即男人要多见效喝。点，它有点酸酸甜甜的，口感很顺口哎密。对啊。好，我们刚刚提到说这叫做天然胃乳，就是很多人都觉得说，哎，自己胃酸太多啦，或者是这次食道癌的新闻出来之后，胃食道逆流的患者吓死啦。其实最近胃食道逆流的患者哦，每个都来做门诊，然后说很紧张吴医师，可不可以赶快帮我做胃镜？我现在开始觉得喉咙卡、生活闷，什么都吞不下去了。然后我太太说叫我来做，心病对，其实胃食道逆流的产生的食道癌的风险是没有那么高的啦。目前台湾2种食道癌的风险，一个是鳞状上皮癌，一个是食道腺癌。胃食道逆流产生的是食道腺癌，还是非常少见。那胃食道逆流，如果你超过4年到5年以上，只要你有在做胃镜追踪，不用害怕，它的癌症风险很低，千万不要恐慌。但是如果第二个，你就要小心哦。第二个有抽烟、饮酒、吃槟榔的情况的时候，这样的患者你特别一定要来做胃镜。你说我10几年前做过胃镜，那是10几年前的事情，你现在10几年后你一定要再来追踪，因为抽烟、喝酒、吃槟榔，你的癌症如果风险加起来3个都有。可能高达将近80倍哦，80倍的癌症风险。如果你说罹患食道癌，对，如果你加3个都有的话，勾，集满3个80倍。第3种的话就是说，如果你是吃东西，因为研究报告告诉我们，你吃饭缺乏蔬菜水果，缺乏一些锌、一些维生素 E 这种抗氧化物的话，也比较容易产生食道癌的风险。第4个，这个非常重要，也是我的病人就碰到这样的问题，就是他是上咽喉癌的头颈癌的病人，他的医生只帮他治疗头颈癌，治疗的好了。1、2年之后，他食道逆流不舒服，卡等等，他来做胃镜，结果是个食道癌，而且是已经第3期。头颈癌的患者，他罹患食道癌的几率相对是高的，所以如果头颈癌的话，就要特别注意。最后第5个就是说，如果你喜欢喝热汤、喝热食，热汤的温度大约是65度以上。如果你长期都喜欢喝热茶，你还是要小心。虽然你的食道会修复，但是长期下还是容易可能产生食道癌。医生，我还有个问题，就是说，好像有一个说法，就是说，身体长期睡右边的人还比较容易得食道癌，是有这样的说法吗？其实这个理论来自于说，我们的胃在身体在睡左侧躺、睡下面的时候，胃会在下面。睡觉的时候胃在下面，它的食物跟胃酸比较不会直接冲到食道跟喉咙。但是如果相反，你睡右边的话，胃在上面，就好像倒水一样。是。对，如果你这样睡，胃就变这样子，倒过来。如果你是这样子睡的话，胃就再这样子下去，你的左侧是胃就是这样子，这样躺就比较不会灌进去。那正躺，理论上的正躺就随便你。正躺稍微枕头垫高一点嘛，是 OK。只要你有食道逆流病人，可以左侧躺，可以保护你自己的食道。尤其啦，年底，然后一直到过年，其实很多聚会，然后尾牙啦、过年啦，难免要喝酒、大鱼大肉等等的，很多人就容易这个胃食道逆流发生。所以这个时候有什么好方法吗？我的建议胃食道逆流基本上是它一次胃的容量太多了。太快太多，撑得太厉害。吃太快啊！吃太快太多太撑，所以我觉得像目前的一些交际应酬，第一个你的吃东西尽量少量，
不要多吃，或者你每个菜都比较贵嘛，饭比较少，比较便宜嘛，对不对？第一个，我不，我是不是菜都夹，而且尽量以蔬菜为主，先把菜吃到半饱，剩下可以吃点肉嘛，吃一点比较贵的菜，最后吃完再加点饭，再把它吃到饱就好。再来就是酒，真的不得已要喝，尽量不要喝烈酒了。对，这个酒精的趴数还是有差，因为酒精的趴数越高，第一个它伤害这个腐蚀食道的这个伤害越大，第二个它在身体上累积酒精的浓度，产生乙醛的浓度越高，通常都会产生伤害的。当然一天偶尔一次是还好，但是如果你长期下，其实还是不太适合的。刚才吴医师讲到胃食道逆流，其实我觉得你看这个图就非常容易理解啦。你喂的食物为什么会跑到食道里面去？就只有2个东西嘛，第一个胃太胀，造成压力太大往回推了；第二个就是你的括约肌关不紧。什么时候括约肌会关不紧？第一个就是你这边有疝气嘛，跑上去的时候会关不紧。那第二个就是你吃了一些药物，或是像酒精这种东西，就会让括约肌放松，这种都不好啦。对，所以相对的，如果说这些聚会要喝酒，就是尽量减量，否则真的是更容易胃食道逆流。就是请别人帮你挡酒啦。哎呦，让我想到严董事长。所以你看，因为交际应酬啊、年底聚会，几乎会有把这些因素同时加在一起。对。可是你不抽烟不吃槟榔的人，基本上原则上不会碰，但是酒会啦。对，可是你会发现，有时候你看到你去聚餐吃火锅，或者吃那种尤其麻辣锅，或者是这种大鱼大肉的餐点，基本上尤其男性，你会发现吃喝酒，如果啤酒这种含气的或者含气饮料，它更容易打嗝，那个更容易冲出来。男人就是这样嘛，吃完酒，大鱼大肉喝完酒了，一定出去门口抽烟，聊聊天嘛，对不对？压力很大，所以你看这些因素就会很容易加总在成年的壮年男性。所以现在真的是更要小心。对，更要小心。好，那以你的经验，因为你自己本身原本有胃食道逆流，你后来怎么控制？那这段时间除了吴医师提醒大家少量，不要吃到太多，然后顺序是先吃菜，然后吃肉，再吃饭之外，还有什么建议？还有一个就是饭后不要吃太多水果啊。饭后，因为你吃饱了，不要吃那种水分多的、甜度高的，或者是甜点，或喝咖啡这种刺激性的。一般我们都饭后吃甜点嘛，法国餐最后都，但是人家法国人都是适量，就浅尝辄止。可是你看我们台湾现在的甜点店，哇，蛋糕太好吃了，你受不了，没办法。还有甜点吃到饱，对，都是这样。所以你看，大家说留一点胃要吃甜点，永远甜点都有第二个胃。像我自己真的是以前年轻的时候很喜欢吃甜点，真的是跟女人一样，就饭后还可以另外一个胃吃甜点。后来就是因为胃食道逆流，我自己的就不舒服，后来我就很节制，因为你试过这个会不舒服，我就会节制。好，那这边提到了像硒啦、锌啊，跟维生素 E 等等，在哪一些新鲜的蔬菜水果当中有？其实除了蔬菜水果以外，像硒啊、锌啊、维他命 E， 大部分都在坚果类。坚果，所以我们也呼吁大家，成年男性坚果也不是只有对这个所谓心血管疾病，大概就是一天抓1把。但是不要那种什么那种有麻辣味的啦，又葱烧的啦，又油炸的，懂吗？你说原味就好了。对，就是轻烘焙熟的，大概1把。这个我觉得中年男性真的1把够一个够会更啦，够心中就是坚果类的硒啊、锌、维他命 E 都比较多。对，因为有的很咸，那有的是用焦糖，好吃，可是就是很甜。其实饮酒据我们的统计，最有关系的反而是口腔癌、食道癌、胃癌跟大肠癌，并不是肝癌。我们嘴巴里面的细菌，它是有能力把乙醇变成乙醛的。所以你喝酒的时候，你口腔里面、你的消化道里面的乙醛的浓度是特别高的。食道换皮，就是说你有一些食道的癌症的前期的时候，它把你你就一个食道有一地方有癌病，对不对？它把你整段都把皮换掉啊，那烧皮。我要强调的是第2点因为你看抽烟大家觉得是肺癌，然后喝酒觉得是伤肝，嚼槟榔觉得是口腔癌，可是这3个，这个其实刚才海云讲那个是我们一般人的观念，但是在我们医生的观念其实并不是这个样子。嚼槟榔没有错，因为它里面有槟榔碱、槟榔素，它本来就是致癌物，它本来就很造成那个黏膜细胞的化生，本来就会得到癌症。最常见它碰到最多的地方当然是口腔癌嘛，这是绝对的。当然有一天会被吞下去，所以食道癌也会。但是大家就在讲饮酒，大家讲饮酒都是肝癌，但是你知道吗？其实饮酒据我们的统计，最有关系的反而是口腔癌、食道癌、胃癌跟大肠癌，并不是肝癌。就整个消化系统。对，消化系统为什么会这样子？你自己想想看我们都知道那个酒精里面含的是什么？是乙醇嘛。它到
肝脏里面会变成乙醛嘛，酒精最害人的地方就是乙醛嘛，因为乙醛是一个非常强大的致癌物。那就觉得很奇怪哦，今天你酒精喝进去，乙醇被吸收到血液里面，跑到肝脏里面要变成乙醛，对不对？它变成乙醛，这个乙醛理论上是跑全身的，那为什么特别会伤在你的消化道呢？各位你知道吗？我们嘴巴里面的细菌，它是有能力把乙醇变成乙醛的，所以你喝酒的时候，你口腔里面、你的消化道里面的乙醛的浓度是特别高的，所以才会说喝酒产生消化道的癌症反而比酒精还要多。另外，抽烟也是这个样子，你知道吗？抽烟里面除了尼古丁之外，抽烟的那个里面也是有乙醛的，所以你在抽烟的时候，那些烟哦会沿在会被那个唾液会溶在里面，会溶在里面。所以一旦抽烟，你去测它那个唾液里面的那个乙醛的浓度，一样是比较高的。所以说为什么抽烟跟喝酒都会引起食道癌？而且我看统计是95%的食道癌是跟抽烟、喝酒、嚼槟榔最是有关的，而且还不大一样哦。像比如说像抽烟引起的，像刚才那个吴医师有讲哦，就是它那个食道癌分2种哈，一种是鳞状上皮细胞癌，一种是腺状癌。鳞状上皮细胞癌大部分都是颈部跟中间的，那个所谓的腺癌就大概就在胃跟食道的地方，那种就是胃食道逆流引起的或怎么样引起的。抽烟会引起的食道癌哈，抽烟很奇怪，因为他们上下的地方呢引起的东西不一样，上面就是烟酒槟榔，好，就是鳞状细胞癌。腺癌的话大概就是3个毛病，第一个就是抽烟，第二个就是所谓的肥胖，第3个就是胃食道逆流。这3个东西都会引起这底下的腺癌，但是在腺癌的话，现在还是在美国比较多啦。那在台湾呢还是比较少一点。对。好，我想我要强调一下啦，那个第4个头颈癌的患者比较容易得食道癌这段，这样是有很大差别哦。因为头颈癌上也很广，有包括跟槟榔肥王有关的口腔癌，包括舌根癌跟又分喉癌跟下咽癌。真正会跟食道癌最相关的是下咽癌，以我们的数据是大概，如果是下咽癌的病人就是在喉头的下面的地方的下咽癌的病人，治疗以后每1年大概有4%到5%的病人会长出食道癌，所以蛮可怕的是，在有生之年有1/3的下咽癌的病人会造成食道癌，所以我是真的会要呼吁的是说，如果你真的被诊断下咽癌，第一个应该在同时间你就要去做个胃镜，看看有没有食道癌，因为我们那边真的是有发现说常常会有下咽癌同时又有食道癌的。的情况，再来就是下咽癌治疗以后，真的最少每1年要去做个食道镜，对胃镜，就食道镜的检查，而且要特别强调说是要做食道这一块，因为有些去做就想要做胃镜嘛，既然胃镜就做胃这样子所以那个食道就这样经过了，对，所以要强调说他要做食道胃镜这样子，对。好，所以我们提醒大家说，基本上要早一点去发现，然后当然啦，在发现之前，不管怎么样，我们生活当中有一些可以做的方法，然后来避免不管是抽烟、喝酒、胃食道逆流，就让我们尽量朝比较健康的方向来走。像日本就有2个人，他们也是罹患了食道癌，可是他现在抗癌第几年啦？第8年，2个都第8年了。因为我们今天听到医生讲实在太恐怖了，所以我们要讲一些正面的例子来鼓励大家。这一个就是那个很有名的日本的指挥家哈，就是小泽征尔，他其实是在这个8年前，2010年的时候就发现罹患食道癌。可是为什么他非常的注意？是因为他们家有家族病史，就像刚刚医生讲的，他们家几乎都罹癌，像什么大哥啦，然后什么阿姨的小孩啊，都罹癌，所以他就每1年都会做健检。那后来他就是有8年前他做健检的时候，就发现说他其实是食道癌的第1期，所以还蛮快，就是积极的治疗开刀啦哈。所以你看他现在已经83岁了。对，他现在就是说，没有那么活跃在这个指挥坛，可是还是偶尔会有这个付出在做指挥。83岁高龄。那另外一个是台湾朋友非常非常熟悉的这个歌手桑田佳佑啊，那他除了也是家族病史，包括他爸爸啦、妈妈啦、姐姐啦，全部都是死于癌症。然后他自己本身也抽烟，他也是老烟枪。可是后来他也觉得说，他姐姐过世之后，癌症过世之后，他觉得还是要对自己的身体健康负责，所以他就把烟戒了之后呢，但是他2010年的时候就突然因为胃酸过多去做检查，就发现他是这个食道癌的第1期，也算是早期发现、早期治疗。他是歌坛的奇迹耶！他后来就是把这个胃部跟食道做重建之后，他在这个有离开歌团一段时间。可是你没有办法想象，他这几年他竟然又回歌坛来，还参加红白对抗大赛。现在是日本的这个等于说歌坛的一个奇迹。你知道他今年也62岁，然后他抗癌8年了，目前为止还是
是很健康的。所以以他们两个的共通点是，他们很早都发现做检查，就大概食道癌很早发现第一期。好，所以我们刚刚提到说要做胃镜嘛，然后请医师帮我们把食道这一段看清楚，哪一些人尤其特别要去做这件事？还有现在，这个不愿意做，原本啦，就是说胃镜的比例大约是怎么样？哪些人特别一定要去做哈？基本上你有家族史，那你的30岁以上、40岁就建议要做哈。第二事情是，如果你有抽烟、喝酒、吃槟榔，你曾经有过。不管你现在戒掉多久，你曾经有过，你就应该要至少要做一次，然后之后你看你的食道的情况，甚至可以每年再做，甚至在义大他们有食道换皮，就是说你有一些食道的癌症的前期的时候，他把你你只有一个食道有一地方有癌病，对不对？他把你整段都把皮换掉。啊，那烧皮什么意思啊？烧皮那电烧手术把那个皮就像换皮一样、换肤一样，换皮之后长出新的皮之后，那可以吃东西吗？可以。哦，然后食道癌的那个表皮长回来就是新的皮、正常的皮之后，它的癌症风险就下降，这是非常有名的台湾研究。OK，好，另外还有一些新的治疗方式。我想刚刚跟各位分享的是说，如果食道癌第2、第3期，大家都现在的主流是要先做放射线治疗跟化学治疗，让肿瘤缩小以后再做手术。那大概现在有新的方式是所谓的放射治疗，大概就是会像从后面打过来，它会整个刹车刹不住，会坐到前面来。前面指的是说，前面指的是包括心脏、肺部，大概整个都有剂量。那如果是现在所谓的质子治疗呢，因为它有布拉格风，它可以如果从前面照过来，它可以停在某个部位。像比如说以它来说，如果是光子治疗，即使是所谓的螺旋刀或是瑞素刀，即使最怎么先进的光子，因为它没有办法刹车，所以即使是要集中在食道的部位呢，它还是会打到心脏跟肺部。那如果质子是可以真的停在某个部位，它对它心脏跟肺部的伤害就很小。那这样不只是可以很顺利的把放射治疗做完成啊，因为它对正常组织伤害比较小。因为我们现在的经验是，它可以让化学治疗打得够。好像比如说本来预计要打6个疗程，因为这样的伤害比较严重，可能打到4个疗程，病人就受不了了。那这样就有可能是把整个的化学治疗整个做完。那对肿瘤的缩小，对后面手术需要根除的，我觉得帮助就会比较大。我帮那个张教授讲一下，因为质子治疗是他的专长哈，是我们长庚医院的泰斗了哈。那个我们长庚也刚做一个治疗，其实治疗大家都觉得很奇怪，跟一般的放射治疗有什么不一样？我跟各位讲最大的不一样就是。一般的放射治疗哈，它打到，比如说你从这个地方要打进里面的脏器，那个能量是从哪里开始释放？从皮肤开始释放的，所以到后面是锐减的。对，所以比如说你要打到你的肿瘤，你要打20公斤，你前面那些肉啊皮啊，最少被打到50公斤、60公斤，慢慢打下去。可是质子治疗就是不一样，它有一个前面的能量不太会释放，你可以自己去设定深度，在那个时候爆炸。所以就会变成这样子，对，站进去，它就是这个黄色地方是爆炸最强的地方，它前面都没什么在爆炸，到这个癌症的地方它就爆炸，到后面又马上锐减，所以它可以控制伤害，就是在肿瘤的地方，这是质子治疗最厉害的地方，就比较不会伤到刚提到的，对，不会伤到皮肤啊，像很多人去，对，很多人去照质子治疗，照一照那个皮肤都黑掉，像烧焦一样，质子治疗就是没有这个缺点，好，皮肤还是会，对，但是没有那么强。好，我们这是让大家知道说，其实不同的级别有治疗方法不同，而且现在呢，各大医院有新的治疗方法，真的不要害怕。最重要的是早一点去检查，这是不二法门哦。早一点检查，早一点发现治疗，效果是最好的。生活当中避免这些可能的致癌因子，不要喝太烫，然后呢，再来蔬果啦，还有坚果是生活当中必须的。烟酒槟榔还是戒掉吧，不要说啊，换酒啊不好，就不戒。好，再来那饮食方面。避免让自己胃食道逆流，不要暴饮暴食，然后也不要吃一些甜食啦等等，这些都是好方法。我们希望不要再有这些让人遗憾的新闻，大家都可以陪着自己所爱的人走到老，健健康康，健康1.0，下次见喽，拜拜。